一说大型益智节目《金头脑》，一组两人出赛呢，拿最高1000美元奖金机会比较大呢。本季呢第五集的《金头脑》特别找来了4位单人组一起大 PK， 看谁呢能够取得年度总冠军比赛资格，抢夺最大奖——一台全新的丰田汽车。精彩的比赛过程，敬请锁定。找来四位才貌双全的小鲜肉与一组男女朋友档，镜头前智慧大考验。顾家王再出新招，热门韩国商品，美观舒适大方，就看五组来宾与观众谁最会精打细算。韩国刚刚上带来的魔术护枕，全部由于来自于韩国的高级棉花而制成，触感极佳，即使是最敏感的皮肤也不会有丝毫的不适应。不止新潮商品看得到，热门的限时闪购时间 Kids Vision Smart 除了看谁最会猜，还有厂商独家特惠价要全面回馈给荧光幕前的观众。专门为小朋友设计，那就是贝儿姿 Kids Vision Smart。 贝儿姿是专门辅助成长期儿童所研发的儿童营养补充剂，其中含有15种独特的天然成分。两组淘汰后进入智慧王单元，强调更要动脑筋，高难度的比较题一出，就看挑战者和观众在日常保健养生方面谁最懂得顾好身体。和下面哪一项食材一起使用？好，有4个，第一个红枣，第二个绿茶，第3个香菇，第4个白菜。强调每一集都要送出1000美元奖金，而且周冠军还有机会取得年度总冠军的挑战资格，把全新丰田汽车给开回家。全新金头脑比赛形态，欢迎观众随时打电话来报名下一季的金头脑比赛，电话626-581-8899。东森新闻李仲尧、叶宏志在洛杉矶的采访报道。